everyone, I'm Cherry. 今天我要介绍一本万圣节的绘本，它是一本很有趣的书，它叫做 Skeleton Hiccups。那你看封面，它是一个骷髅头。那什么是 Hiccups 呢？它就是打嗝的意思，所以就是这本书的名字叫做会打嗝的骷髅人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它这本书在告诉我们什么呢？Skeleton woke up, had the hiccups. Hic, hic, hic. 所以呢，有一天，这骷髅人他起床之后，发现自己开始打嗝。接着他做每一件事情呢，他都在打嗝。Take a shower. Hic, hic, hic. 洗澡，他也在打嗝。Brushes his teeth. 他在打嗝，而且不仅打嗝，他的水呢还喷出来了。所以打嗝对骷髅人来讲是一件很困扰的事情，对不对？好，接下来 What happens then? Even then polished his bones, he hiccups. 甚至呢，他在擦他的骨头的时候，他也在打嗝。那到后面的时候呢，他就遇到了他的一个朋友，他的朋友呢是一只鬼 ，the ghost。那这个 ghost 呢，试图想要帮他停止打嗝这件事情，他找了很多的方法，比如说呢，他就吓他一跳。Ghost made a face, said "boo" to skeleton, but it didn't work. 但是没有用。最后，他想到了一个方式，他想到什么方式呢 ？He found a mirror. 然后这个骷髅头他看到镜子中的自己。When he saw himself in the mirror, he screamed. 因为他看到自己在镜子当中，他被自己吓到。然后呢，他被吓到之后，他的打嗝呢就好像缓和了耶，他就不再打嗝了。The hiccups left. 那这本书很有趣的地方就是，它的字体会随着打嗝的大小声而变化。所以你看最后面，它的打嗝远离它了，所以它的 hic 就越来越小。hic hic hic。最后这个它的打嗝呢，就 jumped away， 就跳走了。而在前面的地方，骷髅头刚开始打嗝的时候呢，他的打嗝是越来越大声，所以他的字也跟着越来越大。所以我们有时候在表达一个声音的大小的时候，因为呢绘本它是没有声音，它只有文字，所以它会用字体的大小来决定你的音量的大小，这是很有趣的地方。OK，so 这个是我们今天要介绍的这个很有趣的跟 Halloween 有关的绘本，它叫做 Skeleton Hiccups。So see you next time， 希望你们能够喜欢，拜拜。